哎，烂泥爬出一只龟，狐假虎威叫狐魁。<笑>以后就叫他乌龟。对，就叫他乌龟。男子汉从军死就死，老是哭什么哭？哎，小白是为了给他娘治病，才把自己卖给隔壁大爷，替他儿子从军。结果出门前，他娘的病还没治好呢。又哭了！奶奶，你哭走了老子的豹子！你哭什么？ 你娘死了吗？你说什么？你不是说娘？你干什么？啊！你敢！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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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就是跟他们训练的时候被偷的，当朝国舅的玉佩遭窃，现在交出来，砍手，要是被我查出来，砍头，搜。 偷的，抓过来！玉佩呢？弄丢了。弄丢？肯定是拿去卖了。在哪儿？想不起来了。拖出去斩！营主，事情尚有可疑，请彻查清楚。明日午时。 斩！快快！将军，将军，救啊！救你的兄弟们出来！救你们呢！救啊！叫你们将军出来救你啊！ 去牺牲，可是将军，他们是小虎，是军兄弟，你们都是我兄弟，我们要等。胡奎，不要中计。